又到了我们虱目鱼盛产的季节。其实我们很多季节啊都有虱目鱼，不过到每年的十月份是我们的盛产季。那台南的虱目鱼占全台湾的将近二分之一，是全台湾最大的虱目鱼产地。但是虱目鱼是一个平价而且又是营养丰富最好的这个鱼种，而且对于国民健康啊、对于美味料理都有是非常厉害的表现。所以我们非常谢谢来自我们学甲将军七股北门以及安南区好的虱目鱼农民好渔民，他们啊养殖出非常好的虱目鱼，也感谢许多各界，包括大师，包括厨师，包括许多好朋友，他们能够啊把虱目鱼料理成非常多的种类的这个料理啊，不管是西式的汉堡，或是鱼丸，甚至像这样的造型的蛙柜啊，虱目鱼蛙柜，传统的现新型的，还有包括虱目鱼的种种文创品，这些都值得大家来。来台南一定要吃好吃的，好吃的就在当季，当季的就是虱目鱼，希望大家一起来吃美食，吃虱目鱼，来买虱目鱼，来最好。啊，吃完了虱目鱼的生鲜鱼汤之后，也可以买一些虱目鱼罐头和虱目鱼松，保证你回去回味无穷。所以欢迎大家来台南吃虱目鱼哦。好，一定要来哦。谢谢。要来哦，等你哦。等你哦。等你啊。